大家好，我是陈泰荣，我是在澳门来的，来了台湾30多年了，从事餐饮行业，特别介绍的就是那个宜兰三星冻虾米，因为我们到处所有米都卖回来试，从比较浓油油脂的，最后选这个三星冻虾米的做我们的餐点。他用爱台湾这块土地，加上用老祖宗的智慧，他用这个鸭子来吃这个虫啊、菜啊，咁啊，它个排泄物增加呢个土嘅营养分，所以种出来个米的话，每一颗都会饱满。咁啊，煮嘅时候呢、这个有一个芋头香气，咁啊，香甜 Q 弹，增加呢个菜嘅风味。啊，你哋心目中台湾口味系乜嘢呢？